SGBT 17000瓦这一台是3项汽油引擎的发电机，3项哦，1、2、3，这边有4个端子接点，这4个就是200，3项220，这个是接地。如果你用红色的对一个黑色的，就是110，3个一起接就3项，2个接2条就单项。然后这边有15A 110的2个插头 ，Polega， 这边是计时器，然后这边是引擎的那个自动怠速电压表运转灯这个当然就是钥匙。然后这一台是搭配 Honda 的 CX690 双缸，这是双缸的汽油引擎的发电机马达里在这边，然后都有轮子上面也有刹车。然后这是它的发电组，它发电组很大，这边它也有油路开关，然后排气管在这边。然后其实像这种那个汽油引擎的3项的发电机因为它搭配的是双缸的引擎，其实它的噪音不会很大声，其实比我们一般的单缸的还要小声，但是当然它体积会比较大。然后发动的话，大概先试发动给你们看这边油开关 on， 然后主泵门这边是主泵门拉，然后发动起来，那声音差不多就这样。现在自动怠速，如果说你不要怠速的话，就这样一个声音。如果怠速，那会因为它的负载多寡来决定它的这个引擎转速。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台 SGBT 17000瓦的3项的发电机，谢谢。